这位香港的特斯拉大哥一点都不听劝，减震坏了也不去更换，现在终于是抛锚了。这一个空气减震1万多块钱一条，2条就是3万多，现在都快过年了，车主想一想，还是修回去算了。于是就在评论区找到了我，得知修一条只要3位数。可以看到，这些就是导致减震漏气的罪魁祸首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点个小爱心支持一下，避免以后找不到。师傅会再使用专业设备进行扣压。别看这操作很简单，十分考验师傅的技术和耐心。您会认可这样的维修吗？不妨在评论区讨论一下。